因为我感受到了死亡的气息，但是我知道我死不了，因为我命大嘛，我又叫王继周嘛，我又洗水，怎么可能死在水里呢？但是我也很害怕呀，操！虽然我就像玩游戏一样，我知道死不了，但是我操的，叮当啷打过来的时候，弟兄们还是很紧张的，我操！我那个时候是口干舌燥，我嘴里边一点唾液都没有，整个从嘴到嗓子。我告诉你们，你们极度紧张的时候，从嘴到上呼吸道完全是干的，哪有时间晕船呀？晕个毛啊！操，顾不上晕船，你的神经全部都调动起来，在大脑上飞快旋转，在求生。哎，什么晕船完一下就给记了。我的脑神经回路里边，晕船这条神经那天烧断了，所以我现在不会晕船，我就做不到晕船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从那一天起。然后我就把我这个师傅给 fire 掉了，因为我发现他是个傻逼。然后我就老老实实去温哥华岛学了商业船长驾驶资格，然后学会用了专业软件海图测绘、手画彩图，海图我全学会了之后，我现在开船有一个原则：风大了我不出海，云厚了我不出海，浪高了我不出海，我必须得到风和日丽。哎呀，海波如镜的时候，我再出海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不吃这口饭，我是为了饭，我是为了 FUN， 哎 fans，FUN 没错，我不是为了饭，汉语拼音的饭，我是为了英语那个饭，所以我犯不着玩命啊。所以我自打明白了这一条信条之后，我这么多年我开船什么风险都没遇到过，什么风险都没有遇到过，我的保险公司都接不到我电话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开船。点赞订阅了吗？小铃铛打开了吗？谢谢教友们的支持，爱你哦。